我哋想知道政府采取嘅措施啊！我想了解一下呢个新政策。我想查询政府呢个计划。我想知道政府有乜嘢社区活动。你哋可以根据公开资料守则向政府查询同索取有关资料。各部门嘅公开资料主任会根据守则尽快回应。想知多啲，你哋都攞翻本睇下啦。公开资料守则助你索取政府资料。